结合台湾鸭肉与法式风味，会是什么样的口感呢？很难想象吧？但是高雄就有这么一家老店，一直以传统又创新的滋味网罗大众。因为第二代的陈老板曾在法国留学，便以法式的鹅油包装台湾的鹅肉，没想到却不谋而合地引爆了大家的味蕾。不仅如此，这里的食材也都是由老板手工监制，例如严选的云林红葱头，就能够将鸭肉衬托出更上一层的口感。或许耗费人力与心力，但是顾客觉得好吃，不就是最重要的吗？